都说洗烘一体机，一用一个不吱声，超薄屏线更是大坑。作为一个干了10多年装修的老师傅，今天就告诉大家，只要做对攻略，选对产品，不仅节省空间、美观实用，还能提升生活的幸福感。说是屏线呢，一不小心就突出，影响家居的美观。想找超薄屏线、颜值还高的，可以看看石头分子筛洗烘一体机 Z1， 黑色高质感外观，适合各种装修风格。侧面59厘米预留出插座的空间，门屏一体解决了突出的问题。虽然机身超薄，但容量还是12公斤，超大口径。不仅一次性洗完省水省电，衣物摔打的也更充分。在功能方面，石头采用了更先进的慕斯洗技术，就像我老婆用的洗面奶，将洗衣液和水充分混合，再喷淋到衣物上，再配合智能投放，洗净比高达 1.2， 衣服香香软软的，穿着才舒服。再看烘干技术，冷凝式的通过高温烘干的方式，衣物容易变形，而热泵式的呢，价格又高，对于小户型不是很友好。这就是石头采用的分子筛，用吸水性很强的材料，类似海绵，先吸足水分，再低温烘干。它获得了国际羊毛局洗涤绿标和烘干蓝标双认证，羊毛真丝也能放心洗，还有毛絮滤网自清洁，不用手动清理，简直是养宠家庭的福音啊！除菌功能对于多口之家来说也是必不可少。它的 UVC 除菌技术是模仿太阳暴晒的，就跟平时晒被子是一样的，穿着才更放心。现在您还信洗烘一体机是智商税吗？懒得再选，就直接入手石头 Z1， 信我的准没错。你买沙发这么问，千万别被导购3吹6哨的就给忽悠了。第一问，你家的沙发是什么材质的？老导购一听，上来就得给你一电炮，直接给你干稀碎。可能瞎了，看不见这边是皮，这边是布吗？别天天刷了几个视频就想掏这个掏那个的。我说句公道话，你穷你就干布料，你有钱你就干真皮，一点毛病都没有。布料他给你推荐棉麻、科技布、毛纱布的，那咱千万不能干。棉麻的机械感太强，容易藏污纳垢，后期全是灰，难打理。科技布的天敌是阳光和水，阳光一晒，抹布一擦，用不了3个月全都冲牛飞血。再一个，知道导购为啥跟你讲毛纱布的不怕猫挠吗？因为这玩意儿其实就是 PVC， 你往沙发上一坐，绝对给你一身废物，不环保也不健康啊。布料咱就干磨砂布或者是绒布的，绝对没毛病。至于富哥们儿，别犹豫，头层真皮沙发就适合你。那有人就要说了，真皮沙发夏天干皮儿，冬天冰凉，夏天干皮那是因为你身上的泥儿多，该洗澡。这个不是重点。冬天冰凉，要不咱给家里面装个暖气，挂个空调吧，这点舒适性都保证不了，那你还装个修干啥？第二个，你问他海绵密度是多少地方？这问题老导购一天听到我都起茧子。你不用问，问就是45地，因为你做的攻略上就是这么写的嘛。其实呢，则不然，40地或者是45地，这么高密度的海绵太硬了，时间长了屁股都能给你磨出老茧。而真正好的沙发应该是45地、40地、35地这样的3层结构，既能保证支撑性，又能保证舒适性。记住，35地以下的不要选，会塌陷。还有就是靠包，你给我羽绒的就行，海绵加羽绒的也行，但是你要记住，公仔棉的狗都不用。第三问，您问他这里面是用的弹簧还是绷带呀？他如果告诉你我这里面全是弹簧，那咱扭头就走。弹簧的时间一长，肯定咯吱咯吱响。他一看你要走，赶紧喊你，我这有好的，这款全是绷带，全绷带用个几年给塌陷，咱还是不买。咱就买这种蛇形弹簧为主，绷带为辅的复合结构，这才是好玩意儿。第四问，你这框架是啥木头的？正经玩意儿一般都会给你用俄罗斯落叶松，这种木头虽然也是稀松平常，但总比那些给你用桉木的强。更有很多垃圾玩意儿，连桉木都不给你用，直接整些老破多层板、密度板给你钉框了。第5问，沙发底用的是不是无纺布？这种材质时间一长就碎成渣渣，狗都不用。再就是你把沙发给我周开，如果底部有拉链，打开看一下里面是啥弹簧是啥木头，就一清二楚。第6问，你这沙发坐身是多宽？你就记住60到70这个比例，不紧紧巴巴的坐着最舒服。我装修时看了一款大牌的真皮沙发，店里面报价是11万8，找了一个工厂复刻原版原样，只花了1万2才给送到家。我不卖沙发，我只是提供大家一个省钱的思路。像广东佛山、顺州
家具厂家忙多，但是请一定要注意真伪，避免上当受骗。你加个数显说能看出水温度，虽然没屌用，我能理解，但你整 LED 灯带、闪烁霓虹喷头，我实在不能理解。咋了？你还想在卫生间放个野滴吗？这浓浓的乡土风和你瞧不起父母那辈的花开富贵有什么区别？想买到能真正舒服洗澡的好花洒，你得记住这8点。第一，你花好几千买的燃气热器，各个品牌卷的就是恒温，我看看是哪个冤大头还要加钱买恒温花洒，功能重复了，懂吗，宝贝儿？听我的，这个钱咱1分也别多花。我1分钱都没花。但你要是电热或者是太阳能，那就一定要买恒温花洒，不然一下烫死，一下冻死，活活受罪。按键出水的好高级，好漂亮，但我选旋钮的。别问就是按键的时间久了容易卡顿失灵，这玩意儿肯定要买经久耐用的，谁也不想3天2头就换它。第三，你就记住，黑色花洒狗都不用，时间一长全是水垢，膈应人呢。这是因为很多花洒用的都是烤漆工艺，时间一长，水垢、变色、脱皮、伤痕累累。所以记住，烤漆的不要选，要选阳极氧化工艺的，耐磨不黄变，好打理。第四，你问导购这个主体是啥材质的？老导购告诉你，我这是铜合金的，那就纯粹拿你当大冤种了。铜中必有铅，铅对你不好，你就买主体是59A 精筒的，抗压抗爆无腐蚀，还没有重金属污染。第5点，像这样的螺纹金属管千万不要再买了，不但缝隙容易结垢，用不了2-3年，不是漏水就是爆管。要买这样的防爆软管，不但结实耐用，颜值更高啊。第6点，不要买塑料单孔出水的，非常容易堵，而且打在身上有一股刺痛感，特别是敏感部位，那酸爽啊！要买这种多孔液态硅胶出水口的，水垢一扒了就干净。第7，买空气增压，不买物理增压。有空气注入的花洒能让水流变成一颗颗水珠，打在身上绵密细腻，无刺痛感，有一种在雨中裸奔的快感。而一些厂家会通过减少出水口数量，或者是减小孔径来造成伪增压的效果，求用没用。那如何分辨呢？一句话，钱不会出错。第8，不要买下水口裸露的，强迫症啊，看不了一点，丑的要死。买这种隐藏式下水口好看，你普通老百姓买个1000多的品牌的，就日常洗澡一点毛病都没有。但这玩意儿1000多的和7、8千的有啥区别？差的就是一个词儿，舒适性。没钱的别硬装，有钱的也别抠搜，用过就知道，体验感就根本不一样。买燃气热器不要再光看水伺服了，并不能真正实现恒温。以这台美的无冷感 M9S 为例，手把手教你怎么选对燃气热器。首先就是恒温问题，传统的水伺服只是通过控制进水流量来控温，水温波动小而已。而 M9S 的无冷感技术能实现进出水口的双档控制，平时洗澡中途关水再开，很容易出现先过热再过冷的问题。M9S 能在源头中和，避免冷烫水，再搭配上 ADRC 2.0 恒温算法，预判水路状况，除以同时用水也能保证真恒温。其次是噪音问题，普通的热水器晚上运行的声音，做梦都能梦见过火车。所以不要看商家宣传多少分贝，要认准3大1级净认证就够了。还有增压问题，高楼层老小区很头疼，水压上不来，去买了增压水龙头、花洒啥的，那不是真增压，热水反而出不来了，洗个头啊都费劲。所以要直接从源头上解决问题。对比一下美的 Turbo 双增压和其他产品的区别，它是通过增压泵主动抢水增压，2个卫生间同时洗都没问题。高楼层沿海地区风大也不怕，它用的是下至直流变频风机，搭配全密封燃烧舱，狂风暴雨来了也能稳定燃烧。国家规定热水器的强制使用年限是8年，有些商家说8年质保，实际只是核心零部件8年，整机呢只有3年。而美的的8年整机质保，热水器直接用到退休。想换热水器的朋友，不妨试试这款恒温增压静音全能的美的无冷感 M9S。你去买乳胶漆，100%的会被坑，要么被卖假货的坑，要么被卖真货的坑。区别呢，就是一个图财，一个害命。
大部分的业主去买乳胶漆，上来就问哪个环保，哪个性价比更高。那些销售都是人精，一听你就是个小白，要么你就被坑了，买了工程漆或者是假漆，要么你就买贵了，交了智商税。但我们内行人选乳胶漆呢，其实简单的很，就3句话，你一听就明白了。首先，你要知道买多少漆才够用。记住下面这个公式，小学生都能算得明白。用你家的建筑面积乘以 2.5， 就是你家涂刷的总面积。那一升乳胶漆可以涂刷12个平方，我们正常是刷一遍底漆，2遍面漆。第二，你肯定听说过竹炭净味、儿童漆、A+ 认证、蓝天使认证这些字眼。其实我告诉你，信了这些，你就是嗷嗷待哺的韭菜。这些都是给外行看的烟雾弹，多一个卖点就能多收你1000块的智商税。内行人选漆只看这2个标准，我不管你名字起得多么花里胡哨，什么3合1、5合1、8合1的，只要是正规厂家就得乖乖执行 GB18582-2020 这个环保标准和 GBT9756-2018 这个性能标准。先看这个环保标准，这是咱们国家对乳胶漆这个产品的底线。乳胶漆是墙面材料，直接跟空气接触，所以它的挥发性特别高。只要是满足上面环保标准的产品，开窗通风1个月之后，你花1000块钱买的和花500块钱买的漆根本就没有区别。而你更应该关心的是这个性能标准，就是耐擦洗性，它分为合格品、1等品和优等品。咱们老百姓就选1等品就够你用了。说是耐擦洗，谁没事天天跑墙面上去擦去？这个耐擦洗性越高，代表乳胶漆越结实，漆抹越好。第三，小区里面装修材料的桶，你扔垃圾堆，别说是收废品的，狗都不捡。但你要扔几个乳胶漆的桶去试试，转眼就没。那为啥呢？因为有人花30、50的出高价再回收，这个玩意儿叫可再生资源呢。买来真桶灌上假漆，就当真的去卖，你能区分得清楚吗？所以不想被坑，建议大家在这2个渠道去选择。一个呢是网上的官方旗舰店，跟他们说要直接工厂发货的，不要经销商发货的。另外一个就是先去官网查一下，去你们当地的授权门店去买。那些街边的小店那是假货的重灾区，我劝你理都别理。最后我想说，乳胶漆真的不是越贵越好，贵的呢是因为含了智商税，500到1000这个区间，你就按我说的去挑，没毛病。为什么那么多人拒绝用洗碗机？因为恶评太多。随便挑一个就说洗不干净、占地方、费电，都被劝退。想知道怎么选好用的洗碗机吗？这一期一定要看完。先说洗涤方面，一般洗不干净是水流覆盖面不足，堆叠的碗块洗不到，要选这种自转带公转的，水流的覆盖率一定要高。就像这款东芝洗碗机 A50 Pro， 全为卫星喷闭的原理，就像地球围绕太阳转一样，洗净覆盖率高达100%。其次是消毒方面，要选洗消一体全程除菌的。72摄氏度高温煮洗加双风机高温热风烘干，有时只有1-2副碗筷，可以手洗后放进洗碗机消毒存储，全程 99.99% 负面碗筷和洗碗机内腔的细菌和病毒，可以直接当消毒柜使用。它还具有4星级消毒和母婴认证，家里有孩子的也可以放心用，而且它还是16套的大容量，大到炒菜锅，小到碟子，聚会完往里一放，省了不少事儿。控制面板是市面上很少见的木纹色，上面的功能一目了然，老人和孩子都能轻松上手。懒得再挑的朋友，直接入手这款东芝洗碗机 A50 Pro， 亲自体验过才知道是真的好用。让我看看有多少人被这些倒霉玩意儿给坑了。那些去年还流行，今年就被嫌弃的不要的网红设计，耐心的看完这10条，别等到你都入住了，发现这些玩意儿坑爹，那后悔也来不及了。第一，猪肝红的入户门，有人说可以自己刷漆改色，结果刷花的、裂纹的、照边的、跑内的全都翻车。你一个平时连饭都做不明白的人，哪来的盲目自信？突然就有了这个动手能力了？这是你家的脸面，要真想好看，你就花个100-200找一个专业的喷漆师傅吧，也不贵。第二，卫生间漫墙，那些网红发的都好漂亮，你也要这样装，我是真的佩服你的勇气。那我想问，平时用的牙膏、牙刷、洗面奶、洗发水放在哪儿？尤其是毛巾架，你放在哪儿？你是想让人站在客厅就知道你家有几条毛巾，用什么牌子的洗面奶吗？再说你的老公、孩子啥卫生习惯，自己心里没点数，指望他们用完就放到柜子里啊？你做梦！第三，梦幻帘绝对是各路小仙女最得意的装修设计，落地窗、大阳台，梦幻帘一装，想象中那必然是仙气飘飘。但是你别开窗，风一吹，梦幻帘就跟灵堂似的，
阴间感爆表，而且它脏了，你得一片一片摘下来才能洗。关键是它还缩水，就买了一个活爹，得小心翼翼地伺候着。客厅窗帘咱就选个幻影纱，性价比高，朦朦胧胧的也好看。第四，装奶油风，你想要的拱形门是这样的，结果你得到的是这样、这样，还有这样的。原谅我不厚道的笑了，其实我想说的是，用不了1、2年，还有开裂等着你。它是这样的，世纪难题基本无解。第五，悬空电视柜、悬空床头柜，好看，没有腿，好搞卫生，全是优点。但是你别忘了，入住后摆放的东西呢，只会越来越多，每次抽拉震动，来来回回时间久了，就会有缝隙，甚至掉下来。你就老老实实的选个落地或者是带腿的。如果真的意难平，对悬空有执念的话，那我教你一招，买亚克力腿，牢固又有悬空的效果。记得回来给我点赞。第六，是不是有人告诉你小户型的厨房适合安集成灶？但是我想劝一句，你厨房地柜本来就没个2、3米，还敢挑战集成灶？我家的那些锅碗瓢盆、米面粮油，6米的地柜都不够用，你们装集成灶都是咋解决的呢？第七，发现没？什么大黑牛沙发、大象耳朵、劳伦斯、泡芙、云朵、钢琴键，这些网红款爆款沙发，造型高级，倍儿好看。但买回去你就会发现，这些沙发都有一个通病，坐不了一会儿，肯定就会脖子疼。这些网红沙发之所以好看，是因为靠背都很矮，你看电视、看书，脖子就没有枕的地方，没有支撑，时间长了，那颈椎能受得了吗？第八，隐藏式晾衣架只能隐藏1天，就是你安装好的那天。等你一入住，天天都得挂衣服，还怎么隐藏？还有宣传紫外线杀菌、热风烘干的晾衣架，这个智商税我劝你别交。还有什么比太阳晒、开窗通风更能除菌的了？咱就买个低配的电动升降，结实牢固的就行了，其他的都是噱头。第九，一门到顶超过2.4米，属于超长尺寸，得加钱。你别以为加钱做了拉直器就万事大吉，质量再好，1年不漂，3年也得漂。那既然这样，为啥不做分段式设计？省下来的钱多做几个抽屉，美观实用全都有了。第10，厨房和卫生间的吊顶，有人呢做石膏板，有人做蜂窝大板，加上灯光，就是说好看高级，我承认。但是你家的厨卫才多大点面积，没有豪宅的命就别得豪宅的病。只有入住后，你才发现谁没事天天抬头看天花板呢？典型的把钱花在了刀背上。普通老百姓，咱就选个300×600的素色铝扣板，既便宜、结实还耐用。本来装净水器就是图一个喝水方便、冷热随机，但谁能想到一不小心买错了净水器，那就是天天喝隔夜水、千滚水了。市面上传统的净水器大几千，但只能装在水槽下方，想喝水还要再额外的烧开，不方便。加管线机呢，虽然能满足一键即出冷热水的需求，但占用厨房空间。有没有一步到位，既满足厨房净水、客厅冰热水即饮，又能嵌入橱柜，节约厨房空间，既美观与实用于一体的直饮机呢？嵌入式直饮机可能是更优的选择。之所以选这台凯度 ZS9 嵌入式直饮机，是因为它一台机器可以顶2台，不但可以喝水、泡茶，还能连接到厨房，这样在厨房洗菜、做饭、煲汤都能使用纯净水，省下了一台厨下净水器的费用。关键是它采用的是进口陶式 R5 膜滤芯，5层净滤，比其他产品的超滤芯或者是国产滤芯更能过滤水中的金属离子、病毒和细菌，出来的就是能真正直饮的纯净水。凯度 ZS9 还采用了富斯矿化技术，在滤芯中加入了天然富斯矿石，让你每天足不出户就能喝到天然鲜活矿泉水。这可比买瓶装的矿泉水省事多了，每年至少能省下300瓶矿泉水的费用。而且每当夏日炎炎，一天至少1杯冰饮，那开支是真不小。有了凯度 ZS9 之后，我连这笔消费都省了。它用的是跟冰箱同样的压缩机制冷，出的是5摄氏度的冰泉水，让你满头大汗到家即可享受冰爽。11.26寸大彩屏，双环触控调节，简约又高级，家里老人小孩都能轻松的操作。还有14档温度自定义调节，可以5摄氏度无级调控，泡茶、冲奶、泡咖啡，满足一家老小各种饮水需求。后外加热，加热到指定的温度只需3秒，多档水量调节，量达即停，转身去暖和，也不用担心水会溢出来。TDS 值实时检测和一键滤芯清洁功能，随时了解水质状况，不用频繁的更换滤芯，成本每天才几毛钱。简单的4步更换滤芯，智能电动弹出，自己就能轻松搞定。市面上很多的直饮机还是带水箱的，容易滋生细菌。
凯度 ZS9 是无水浆设计，不含阻固剂，零喷水，每天喝到的第一杯水都是鲜活水。总之，厨房净水的新形态必然要选凯度 ZS9 嵌入式直饮机。如果你家是复式或者是大平层这样的户型，用水点多但水流小，2个浴室同时用水还不够跟他着急的，可以装一个这样的水泵。我家现在用的就是格兰富水泵。说实话，作为装修博主，踩过的坑太多了。我一开始也不确定它到底怎么样，但家里用水问题又实在头疼的受不了。格兰富这个品牌名声不错，可以说是水泵领域的标杆，大到工业，小到家用，实力是有目共睹的。新出的 Scala 2变频增压系统主打恒定水压，安静低噪，节能高效，更适用于家庭增压。平时厨卫同时用水，水流小的可怜，几万块买的按摩花洒用起来跟普通的没有区别。它的变频技术能根据家里的用水状况调整水泵的运行功率和转速，确保每个水龙头水压一致，这就解决了水流忽大忽小的问题。Scala 2的机身小巧，你看我直接放在橱柜里不占地方，而且我手里这个是今年升级的新一代，从官方数据来看，运行的声音比上一代还要轻个3分贝，关上柜门都听不到什么噪音。还有它的有磁电机技术比一般水泵更省电，同时还不影响效率。格兰富是进口的丹麦品牌，水泵是从欧洲工厂原装进口的，符合饮用水认证标准，用着安全健康，整体感觉都不错。如果你也头疼家里水压小的问题，可以入手试试，绝对能给你不一样的生活体验。想要嵌入式冰箱，却嵌了个寂寞，前面突出一大块，左右缝隙也大。既然橱柜深度是国标的600毫米，想不踩坑，那么就要从冰箱的尺寸去入手。嵌入式冰箱首先要看外观，看着舒服，用着才舒心。像我家的海尔合景473，细腻精致的外观，星云银墨云面板是整体风格的加分项，厚度是594毫米。为什么要设计成比国标橱柜深度600毫米少6个毫米呢？这6毫米是有讲究的，其中3毫米的墙体垂直度偏差预留，2毫米噪音共振安全间隙，1毫米橱柜尺寸偏差预留，正面齐平橱柜不突出，真的很人性化。它是底部前置散热，两侧不需要预留散热空间，左右也能完美引入橱柜，配置双轴变轨铰链，在完全嵌入贴墙的同时，门体能实现90度直角全开，抽屉随意抽拉，与门体不磕碰。看了里面的布局，我这样的懒人都学会收纳了，能放下我家1到2周的食材。冷藏区里做了精细的干湿分储，湿区锁水。我平时用来存放果蔬，过了1周依然跟第一天一样新鲜，干区干爽。存放珍品干货，哪怕9个月也营养如初。有宝宝的家庭可以调到母婴模式，存放母乳或者是宝宝辅食，安全又安心。右下角还有这个负20摄氏度到5度的变温空间，88升大容积，春天保存应季的草莓，7天了还是新鲜的。夏天经常吃冰糕，可以调到0下，满足一家人不同的储鲜需求。还有一个头疼的问题，之前的冰箱有什么都往里塞，过2天就会有味道，但食物又没坏，这说明冰箱的净味功能不够好。海尔这款超薄零片473内部有 EPP 超净系统，不仅除菌、除异味、除病毒、除乙烯，还能降农残、防霉菌，能够去除100余种的有害物质。水果蔬菜随便放不串味儿，孩子再也不会吃到洋葱味的蛋糕了，洁净又健康。值得一提的就是 App 远程智控，实时掌控食材存储时间、位置，简直是寄人的管家，屁人的天堂。最后给大家看一下整体，喜欢的朋友趁双11可以直接入手喽。你家装修用的这10种装修材料，大概率都是假的，你别给我犟。区别就是你家用了80%，他家呢用了50%，或多或少而已。今天我就化身一次正义的天使，把这10种装修材料给你揭秘一下。数据要是不好，我就隐藏了，你们爱看不看。第一个就是腻子粉，这东西要是用了假的，刮到你家的墙上，那就只能恭喜你喜提全无甲醛大炸弹了。记住，上材料之后一定要先验收。如果装修公司给你用的是包装上连一个环保标志和执行标准都没有的杂牌腻子粉，那肯定就是假货无疑了。还有一些包装上打印某某装修公司专用，我就告诉你，他们就是找的三无工厂，印点包装袋，然后灌上滑石粉和干胶粉，拿这样的东西往你家的墙上糊，你说他拿咱当人了吗？第二，厨房的洗菜盆，你们买到的所谓的304不锈钢盆，99%都是用201的不锈钢冒充的304，因为你图便宜了呀。
那怎么分辨真假呢？咱们网上买一瓶不锈钢检测液，要滴在水槽后面的边缘，别滴在正面。正面呢有涂层，验不出来的。药水变红了的，那就是201的；药水没有变红，那就是真304。第三，有一些不良商家，你订的实验室台面，结果装到你家，偷摸的就给你换成了港石，因为它利润大，价格差了1倍还多。虽然它长得都差不多，但咱普通人肉眼可是分辨不出来的。所以去买实验室的时候呢，带一个钥匙或者是小壁纸刀，用力的划几下，如果划痕是白色的还掉粉末，那就是港石；如果划完是黑印能擦掉，那就是真正的实验室。第四，看这张图，你发现什么区别了吗？打眼一看都是某门子的插座，但是 logo 上差了一个字母，一般不懂的人可真心分辨不出来。买真的呢30，买假的5块。假如你是装修公司的老板，这个黑心钱你赚不赚？所以天天跟电老虎打交道的产品用假货就是给家里埋雷。记住，开关插座千万别让装修公司去给你包含，你自己去旗舰店买最放心。第五，为啥你家的地漏会生锈、会反臭、会生小飞虫、会冲水不痛快？我掐指一算，地漏买假了。那些小5金店卖的最好的、利润最高的就是假潜水艇地漏，什么水游艇、潜游艇，这些假货绝大部分都被装修公司、装修工长买去了，给你家装上了。他们明知道是假的，为啥还给你用？还不是为了多赚你的差价？所以地漏一定要自己买。第六，市面上90%的强化地板都是环保不达标的，它的制作工艺就是用胶水压的高密度板，装到你家里面那就是妥妥的甲醛污了。如果你家再有地热，那必然就是大爆 Q 啊！所以买地板就认准 ENF 级大亚基材或者是 F4星标准的。第七，马桶洁具。当你去逛建材市场的时候，就会发现很多并不专业但又知名的品牌居然在卖马桶洁具，这一类的肯定都是假货。还有，你去网上去搜一搜，什么假科乐啊、假淘淘啊、假九牧啊，无数人发帖踩坑，是这些人傻吗？也不是，只是他们要么相信了街边的小店，要么就被浑水摸鱼的网店给坑了。记住，甭管是线上线下，一定要去正规品牌专卖店买才放心。第八，你买门送的那些门锁补丁件，全部加到一起，可能都到不了40块钱，大部分都是非标的假货。市面上99%的荷叶都是201的，用2年要么锈了，要么掉了。这些东西咱们就让商家折一些差价，咱自己买，用着更安心一些。第九，市面上卖的那些门，不管是大牌子还是小牌子，出厂价都不会超过500块钱。很多实木烤漆门都是4周一圈木方，中间给你填充的蜂窝纸，外面贴中密度板，一定要注意分辨，别被坑了。第10，乳胶漆就是假货的重灾区，我劝你可千万别在网上买。网上卖的漆，除了品牌的旗舰店和官方授权的，99%都是假货。那些防伪标也是可以作假的。相信我，乳胶漆亲自到线下门店去买，除了自己谁都别信。